龟哥，不是上班了吗？怎么回来了？他那个宿舍里面打呼噜，那个爆竹哥打得太响了，受不了了。受不了就回来了。对，坐。在那边工作怎么样？可以啊，郭哥，他那个特别轻松，就焊一下就可以了。轻松，就是晚上睡觉那个人在打呼噜，所以受不了就跑路了。对，哎，跑路你要提个红桶啊！你不提红桶哪里是跑路？那些行李那些都跑丢了。嗯，行李那些都跑丢了。行李都跑丢了。那你跟郭哥差不多，去了拿个榔头。